这是个天才神医。嘈杂的机场，一处广告牌突然掉落，震碎的玻璃划伤底下男孩的颈动脉。男孩父母紧张无措，一个自称医生的人上来帮忙，用毛巾按住男孩的出血口。一旁的小伙却说：“你这是在杀他。”所有人望向小伙，小伙说：“你按错地方了。”医生很生气地说：“我行医多年，这些急救知识我还是知道的。”没想到小伙反驳说：“如果是成年人，你是对的，但他还是个小孩。你现在按住的是他的气管，他已经不能呼吸了。”随即就过来把医生的手往上抬了一寸，男孩立马有了呼吸。紧接着他摊开男孩的手臂，在他眼中，男孩的血管系统就像三维图一样呈现出来，他的大脑开始飞速运算，手也在男孩全身探索。很快他发现男孩出现了极其罕见的创伤性气胸，他需要锋利的刀片来现场手术。但这是机场，所有尖锐物品都要被安检收走。小伙跑到安检处要把刀，因为自闭症他无法准确描述原因，安检人员拒绝了他。这个小伙在机场拿着刀就跑，安检人员在后面追，没几步他就被制服。幸好男孩母亲解释了情况，他先用烈酒消毒，戴上手套，割开气管，肺部结构瞬间出现在脑海，在男孩两肋间找准位置，切开小口插入管子，气体从男孩体内一点点排出。几十秒后男孩恢复呼吸，周围的人都在鼓掌，但危险并未解除，救护车来了，男孩被送往医院。恰巧小伙也要去这所医院报道，在车上他发现男孩虽然心跳速度没变，但振幅变小，随车医生看了一眼认为没问题。到达医院后，他告诉手术医生给男孩做超声心动图，他的自闭症使他无法准确描述原因，女医生克莱尔拒绝了他。他着急地跟着医生冲向手术室，结果被保安赶了出去，他在外面心急如焚。另一边的医生也开始手术，克莱尔不放心地问主治医生尼尔要不要给病人做超声心动图，尼尔说不用，但在手术中尼尔也发现病人心率振幅有问题，突然病人血压降低。尼尔问克莱尔刚才为啥会问心动图的事，克莱尔说之前给病人急救的小伙说的，尼尔让去做心动图，然后两人立马出去找小伙。小伙叫肖恩，他说病人可能出现心肌包液压迫其他器官造成血压降低，这和尼尔的想法一样，但此时电话响起，心动图检查中没有发现心肌包液，肖恩认为肯定有其他问题，一幅幅器官图在他脑海浮现。克莱尔把他带到检查室，他一遍遍地看心动图。Again. 一旁的医生说什么都没有啊，肖恩说有，只是很小，在右心房有个凹陷畸形。可是尼尔说那不是心包积液会出现的地方，肖恩不知道如何解释。克莱尔说病人被碎玻璃所伤，玻璃渣有可能顺着颈动脉进入上腔静脉，破坏心脏，使血漏到心后区，限制心室的舒张和延展功能，最终减弱心动效率，这正是肖恩想做的解释。尼尔医生也没有犹豫，立马按照这个解释开始给病人手术，果真找到了一粒玻璃渣。肖恩也在手术室外面露微笑，自此他作为一个新人完成了在本院的首秀。但由于患有自闭症，医院管理层以及同事对他的医生生涯并不看好。好了，下期我们继续跟着肖恩小病变大病。